说小简总最近春风得意呀、啊，都有未婚夫了，怎么没看见呀？是没带来吗？还是根本就是子虚乌有？他有事来迟了些。骆总，管得也太宽了吧？是我管得宽，还是有些人强行挽尊啊？秦总今天带了一批男模来，小简总要是没有男伴的话，我可以帮你问问。七姐找的人怎么还没来？不过你这个脾气，估计没人愿意吧？我的男伴已经来了。怎么这么晚才到啊？不给我介绍认识认识啊？我来晚了吗？刚刚好。你好，我是墨染的未婚夫霍晋言。喝一杯。你喝多了。大家都看着呢。拜托拜托。嗯。来。霍谨言，你做我男朋友吧。你喝多了。我是不是在哪儿见过他？你慢点。你跑不掉了。你不许走。简总，你喝多了，我回去了。这张脸我肯定见过。